男人本是全球首富，却甘愿死后葬在一个小土坡上，甚至连个墓碑都不要。小丽，当年都是我的错，以后就由我来陪你了。原来男人年轻时辜负了身旁墓碑的主人，那时他醉酒和墓碑主人打了扑克，可他却选择拍拍屁股一走了之。谁知女人不堪受辱，最终选择投河自尽，而男人也备受村里人唾弃，于是被迫离开村庄外出打工。后来男人凭借过人天赋成为全球首富，然而他却始终无法释怀对小丽的亏欠，在把全部身家捐赠给贫困山区后，选择和小丽葬在一起。可让人没有想到的是，就在他给小丽磕头的那一刻，男人突然眼前一黑晕了过去，再次醒来竟然发现自己重生了。这是什么情况？1981年8月30日，这不就是我喝醉酒和小丽打了扑克，还被人堵在了屋里的那一天？陈小明，你个混球！我妹妹要是有个3长2短，老子把你第3条腿给卸了！柳根生，有话好好说，刘小丽还活着，我现在就出来。此时陈小明穿好衣服出现在了众人面前。你们陈家说说看，这是你们准备怎么办？这可是我家女儿的清白。爹，还能怎么办？跟他们废话那么多干什么？先把这小子绑起来游街，然后再送到派出所关他个10年8年。柳叔，如今生米已经煮成了熟饭，就算陈小明现在去踩缝纫机，刘小丽的名声也毁了不是？说话的是陈小明的大姐陈凤，尽管两家有仇，但出了这事，她也不得不向柳家低头。不如咱们先问问刘小丽的意思，要是她愿意，让小明和她成了，坏事变好事，不比啥都强。你们想得美，占了便宜还想把人给霸占了。就陈小明那熊样，他配得上我妹妹吗？看着眼前的陈小明，柳父叹了一口气，随即说道：既然如此，那就先问问小丽吧，不行的话也只能经公家了。于是众人进入屋内，陈小明看着眼前的刘小丽，内心无比的悔恨自责。上一世都是我的错，宁可坐牢也不愿娶刘小丽，最终导致两家人的家破人亡。这一世重新来过，我绝不会再让悲剧重演。刘小丽，嫁给我吧。眼下这种情况，嫁给陈小明是最好的选择。可陈小明不是一直讨厌我吗？他会是真心吗？重活一世的陈小明看出了刘小丽的担忧，于是继续说道：刘小丽，以前是我对不起你，但是我保证，只要你愿意嫁给我，我会一辈子对你好的。你是说真的？当然是真的，从小你就一直是我的新媳妇，不是吗？听到这里，刘小丽内心一颤，想起了小时候玩的过家家，下意识的点了点头。看到刘小丽同意，陈小明内心一阵激动，于是赶忙说道：那你把衣服整理好，咱们出去再说。不一会，刘小丽整理好衣服，众人齐聚屋外。此时就连村里的村长和支书也赶了过来。柳叔，小明和小丽都说好了，那您看这事？既然小丽都不说啥，那就这样吧，改天定个日子，让两人把事办了。爹，咱可不能就这样算了，要是都像他这样把人糟蹋了再娶回去，是不是大家都得效仿啊？大家说是不是？听到这里，村长薛留柱也很是赞同。对，这种伤风败俗的事情不能就这样算了，最起码得游街。陈小明微微皱眉，感觉村长好像在针对他，却想不明白为什么。而陈凤见薛留柱来者不善，只能求宋红军。宋书记可不能游街啊，那样小明就毁了。宋红军是从部队转业回来的，穿着一身军绿装，腰杆挺得笔直，思索了一会便说道：游街就免了，让陈小明写个保证书，保证以后不再犯，如果再犯2罪并罚，送他去踩缝纫机。这样太便宜他了，白捡一媳妇。那你还想怎样？根生大侄子还没媳妇，我看4凤就挺合适，不然你们两家换亲。听到换亲2个字，所有人都愣住了。那时候农村很多人娶不起媳妇，就会采取换亲的方式，你家闺女嫁过来，我家闺女嫁过去，双方都不吃亏。此时娶不到媳妇的柳根生瞬间眼睛一亮，赶紧附和道：我觉得村长说的对，我赞同。想娶我姐，你配吗？至于原因，我不说你们也知道。要知道，陈小明的爹虽然不是柳树直接害死的，但却因他而起，哪怕是重生，陈小明也不可能当没有发生过。当初是俺爹举报的，咋了？嫩爹自己身体弱，又不是俺爹弄死的，凭啥全怪俺爹头上？事情都过去了，不能一直揪着不放。再说刘小丽爹当时并没有做错，所以我说这是过去了，我会娶刘小丽，但柳根生别想惦记我四姐。眼看到嘴的肥肉跑了，柳根生心生怨气，说得好听，你拿什么娶？别的不说，彩礼得有吧，房子也得有吧？你看你们家那2间破房子，我妹妹嫁过去住呢。这个你们放心，不仅彩礼我会给99，并且新房我也会盖，同时就连3转1响我一样都不会少。听到这里，所有人都惊呆了。要知道，3转1响在整个西岭村，除了支书和村长，还没有第3家能买全的。毕竟自行车、缝纫机、手表和收音机在那个年代都是非常稀缺和贵重物品。
陈小明，我看你天天干活不咋的，吹牛数第一。小明哥，你刚才说的都是认真的？小丽，我刚才说的都是认真的，你等着，等我攒够钱就娶你。别光说不练假把式，具体什么时间你给个准话。1个月左右吧，我得提前准备，再看个好日子。那我们就等你1个月。你要是敢对不起刘小丽，我跟你没完。重生回到81年，为了能在1个月内凑够彩礼，我带人上山去采没人要的蘑菇，只为能将白月光顺利娶回家。伙计们可以啊，满一筐蘑菇，居然没有一个是毒蘑菇。那当然了，哥几个可都是老行家了。走回家，咱们明天继续。不是吧，小明哥，明天还采？这么多你家吃得完吗？你想什么呢？我是准备拿去卖的。小明哥，你不会是想投机倒把吧？违法的事咱们可不能干啊！听说要采好几年缝纫机才能出来。怕什么？有事我担着。对了，二胖，你家的自行车能不能让我用用？说起自行车，苗二胖家有辆28大杠，是村里现有的少数自行车之一。要知道那个时候的自行车可是相当于现在的宝马。这我得回去问问我娘，她不让往外借，可金贵着呢。我不白借，你就跟婶说，1天1块钱，就当是我租的。给啥钱啊？就算她不让，我也给你把车弄出来。就这样，陈小明骑着二胖家的自行车，带着蘑菇来到了县城的国营饭店。去，哪里来的乡巴佬？想吃饭先去买饭票。那个，我不是来吃饭的，我来卖蘑菇的。哟，睁大你的眼睛看清楚，我们这里可是国营饭店，你这来路不明的东西我们可不要，赶紧走，赶紧走。此时服务员正准备赶人，突然身后却传来一个女人的声音：袁平，你在说什么？见来人是苏主任，服务员立马变脸：是苏主任呀，这不知道哪里来的乡巴佬，想来我们这里卖蘑菇。不好意思啊，小兄弟，我们都是每天从供销社进货，不方便收个人的。姐，我这蘑菇刚从山上采的，新鲜着呢，要不您先看看再说。你倒是会说话，那就让我先看看。此时当苏颖看到一筐色泽饱满、大小均匀的蘑菇，顿时有些吃惊。小兄弟，你这蘑菇不错呀。姐，我这蘑菇都是捡最好的采的，精挑细选，我敢说，除了我没有第二家。这倒是真的，既然看都看了，我不好意思说不要，就留下吧。谢谢姐，那您看多少钱一斤合适？我第一次来，不知道价钱。看着眼前陈小明一脸憨厚的笑，苏颖很是受用，于是便说道：我们在供销社进的是4毛一斤，你这个质量好，我可以给你5毛。姐说5毛就5毛。袁平，给这位小兄弟过秤。苏主任，毛重55斤，除去竹筐，净重51斤半，总共是25块7毛5。给你，你可以再数数看够不够。不用数，姐这么好看，肯定不会少给我。你这张嘴，得亏姐是过来人，要是个小姑娘，恐怕就被你骗得找不着北了。我说的可都是实话，就没见过姐这么漂亮的。那姐，我明天再来。你还准备长期做啊？实不相瞒，你1次2次可以，时间长了我做不了主。我们这2个副主任，你明白吧？此时陈小明一听就明白了，国营饭店2个副主任，难免就有竞争。苏颖肯定是不想给自己惹麻烦。我记得上一世好像听说过，国营饭店的副主任不知因为什么被抓了，当时闹得还挺大，看来还是有机会的。姐，您看这样行不行？我先送着，说不定会有转机呢。好吧，就照你说的，实在不行再说。谢谢姐，您放心，我绝对不会让姐你为难的。那姐天不早了，我得赶快回去，好几十里呢。慢走，姐就不送你了。在离开国营饭店后，陈小明又去供销社花了3块9买了5盒清凉油和3个雪花膏。正当他想继续买白面的时候，却买不了。有钱也没用，没有粮票买不了。我知道了，谢谢你，那我再想办法。于是陈小明便拿着东西朝外面走去，可刚走出门没几步，迎面走过来一个贼眉鼠眼的小伙子，用胳膊撞了他一下。想偷我的东西，你找错人了。谁偷你东西了？我是想问你要不要票。什么票？难道你是黄牛？黄什么牛？你可别胡说，我就是倒腾点票养家糊口。哥们，你不会是便衣吧？我不是，你说你倒腾票直接问就行了，非要撞我干啥？就你这贼眉鼠眼的，遇见谁不把你当成贼啊？你都有啥票？粮票25斤，菜票7斤，油票5斤4两，还有别的票。那粮票怎么卖？2毛1斤。1毛我全要了。你这人看的也太狠了，我从别人那买还1毛5呢。最多1毛2，不卖我转身就走。1毛5给你，就当交个朋友。1毛3，你就说行不行吧？我以后会经常来，你要不行我就找别人了。行，从来没见过你这么能砍价的人，这怕不是啥都能让你砍。别开玩笑了，我要有那能力，某多早让我砍破产了。我叫真有才，每天都在这，以后你要票尽管来找我。就这样，陈小明拿着买好的东西回到了村里。回家之前，他先是去找了二胖还车。小明哥，今天咋样？还不错，都卖完了，给你，这是2块钱，其中1块是租自行车的钱。看到2块钱，二胖激动的不要不要的，
他长这么大都还没想过自己能拿到这么大的巨款。哥，你这给的也太多了，就玩一会儿的事，怎么能要钱呢？没事，拿着吧，以后跟着哥有米赚。刚开始卖的少，以后卖多了，我再加你。不用加了哥，这真不少了。别跟我见外，你把车骑回去，明天我还要用。那个哥，有件事不知道当讲不当讲。什么事？你只管说。我刚才看到村长儿子薛强去刘小丽家了。我了个道，你怎么不早说？我媳妇要被抢了。全村100户人家，99户吃红薯，却唯独只有男人一家吃白面，甚至还顿顿有肉吃。哎呀，小明，你可真有本事啊！真香！哎呀，原来男人是重生者，利用前世记忆赚取了第一笔资金。然而这还不够，因为他重生归来的第一个目标就是把前世的白月光娶回家，弥补上一世的遗憾。可如今赚得的这点却连彩礼的零头都不够，照这速度，1个月内根本凑不够彩礼，看来还要再想想其他的赚钱方法才行。小明，你跟姐老实说，给姐的这些雪花膏该不会是你偷来的吧？姐，你看我像那种人吗？我看就挺像啊。其实我今天是去挖了点蘑菇拿去卖，咱们吃的用的都是正经来路，反正你们别管了，犯法的事我是不会做的。那就好，我答应了娘要把你照顾好，你要是有个3长2短，姐我也不活了。那姐你们先吃，我去给小丽送一盒雪花膏。然而就在陈小明来到小丽家门口时，却听到了里边有争吵声。刘小丽，说好了今天我来提亲，你却说要嫁给陈小明，你这样对得起我吗？薛强，我从来没有答应过你，是我娘答应的，我已经跟小明哥了，你以后别来了。你以为陈小明那小子会稀罕你？别忘了你们2家有仇。这个不用你提醒，小明哥说了，以前的事都过去了，你快走吧，别让人说闲话。哼，无论如何我今天都要让你成为我的人。听到这里，陈小明一脚把门踹开，冲了进去。你小子敢打我媳妇主意，信不信我废了你？此时陈小明眼神中充满杀意，薛强心里不禁害怕起来。这10里8乡谁不知道陈小明是个狠人，跟他动手不值当，好汉不吃眼前亏，你们2个伤风败俗的东西。陈小明你等着，这事咱们没完。随后薛强便一溜烟的跑了。正当陈小明想去追时，刘小丽却拦住了他。别追了，我名声都毁了，你还想把事情闹大，让所有人都知道吗？对不起，我就是看不得你被人欺负。你怎么来了？我给你买了雪花膏和清凉油，晚上蚊子多，觉得痒了就抹点清凉油，雪花膏抹手抹脸。这可不便宜，你哪来的钱？我自己赚的，厉害吧？这才刚开始，你就等着我赚够彩礼过来娶你。随后陈小明便离开了，他要急着继续上山采蘑菇，准备第2天拿去卖。而刘小丽则是愣在了原地。小明哥这是变了吗？也许将来我真的会幸福也说不定。第2日，陈小明又来到国营饭店卖蘑菇，这次的净重是102斤半，51块2毛5，给你。此时袁平再也不敢说陈小明是乡巴佬了，毕竟他1个月的工资也才25块6。然而就在陈小明准备离开的时候，却被人拦住了去路，并且他还看到了他的前女友李雪就在一个男人的旁边。吴主任，就是他。咱们国营饭店都是从供销社进货，怎么能从个人这买？这是苏副主任同意的。苏副主任怎么回事？个人买卖本来就是投机倒把，他不反对就罢了，还从他这里买东西，这不是犯错误吗？吴副主任，你少给我扣帽子，买点蘑菇而已，怎么就犯错误了？正当吴有德发难的时候，苏颖及时出现。难道不是吗？你敢说他买卖合法？听到这里，苏颖微微皱眉，毕竟这事确实不好说。然而就当苏颖为难怎么回复的时候，陈小明站了出来。吴副主任，现在个体经营虽然没有全面铺开，但是在南方已经开始实行，相信很快就会在全国推广，所以我这不算投机倒把。再者，苏主任答应要我的蘑菇，是因为我的蘑菇质量好，难道这也有问题？此话一出，震惊了所有人。如果陈小明没记错的话，开放的文件正式下达是82年1月1号，也就是说还有几个月时间，自己无非是提前了而已。他一个农村人，怎么懂这么多？陈小明不是只会玩吗？怎么突然变化这么大？这小兄弟可以啊，比城里人懂得都多。哼，那也不行，上面并没有说可以买卖，你这就是违法。法不禁止即可行，虽然没有说可以买卖，但也没有明令禁止。逼你！此时吴有德气得直跺脚，转身便离开了。而李雪也悻悻地跟在后边不敢说话。奇怪，怎么看这吴有德都像昨天那个卖粮票的真有才？难不成？陈小明突然想到了上一世的新闻，于是拉着苏颖去外边单独说话。姐，你信我吗？最多3天，吴副主任必定大难临头，到时候你就会顺理成章转正。你说真的？千真万确。俩人正说着，一个男人突然走了过来。苏颖，他是谁？他是陈小明。陈小明，这是我爱人张志国，是个警察。姐夫好。那个姐夫，我看你眼里有红血丝，是不是最近有烦心事？最近经常熬夜办案，眼里有血丝不是很正常吗？你姐夫的情况和我差不多，他们队长马上就退休了，还有个副队长跟他竞争，所以最近压力比较大。是不是姐夫破个大案子，立了功就能转正了？哪有那么多大案，都是些小偷小摸。烦死
我觉得姐夫可以去供销社门口看看。陈小明根据前世的记忆决定给张志国一条线索。姐夫，你关键就在一个木字，只要深挖，肯定有收获。年纪轻轻的，别整那些神神叨叨的。我就这么一说，万一行呢？说不定一举多得呢。那姐你们聊着，我就先回家了。说完，陈小明便离开了。而张志国听陈小明这么一说，也决定带人去供销社门口碰碰运气。你叫什么？真有才。不对啊，我记得以前抓到过你，你不是叫吴有才吗？用假名字肯定有问题。你每天在这倒票，套哪来的？都是跟别人买的呗，我就赚一点差价。公安同志，真不至于。你家在哪？我们要去搜查。来到吴有才家里，张志国发现了一棵树，他突然想起来了陈小明说的木字，于是走到树下翻找，没想到还真让他翻出来一个包裹。打开一看，众人顿时惊呆了。我的天，这么多票，恐怕得有万金吧？副队，您简直是神探啊！吴有才，是你自己交代，还是让我们慢慢审？你可以不说，但是我敢保证，就这些票，足够让你避好几回。不过嘛，如果你是从犯就不一样了。能给我轻判不？这得看你有没有立功表现了。我坦白，我要揭发吴有德。随后，吴有才一五一十地交代了自己的罪行。原来他和吴有德是堂兄弟，吴有德在国营饭店大量贪污各种票据，然后交给他，化整为零，每天卖一点，所得利润两人平分。紧接着，吴有德便被张志国带回去连夜突击审讯。在强大的攻势下，吴有德心理防线彻底崩溃，痛哭流涕地交代了罪行。男人走到悬崖边，纵身一跃便跳了下去。然而他并没有坠落，而是沿着绳索一点一点向下爬。在到达指定的位置后，只见男人一手拉绳，一手伸向一棵神秘植物。而就在他采摘完成的一刹那，男人只是不经意间瞟了脚下一眼，汗水就开始不停地往外冒。二胖，快把我拉上去，我快坚持不住了。小明哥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能吃吗？就知道吃，这是药材。那能值多少钱？这个我也说不准，等到城里问了以后才知道。看来即便是重生，也不是什么事都知道的。随后我带着采来的药材和蘑菇来到了城里，而就在我前往机械厂卖蘑菇的路上，却碰到了两个混混正拉着一个女人往巷子里走去，明显准备干坏事。我来不及多想，直接冲上去拦住了两个混混的去路。你们两个人给我住手！大白天的想干什么呢？哟呵，哪里来的乡巴佬？赶紧给我走开！信不信老子捶你？看着他们两个壮汉，我撸起袖子，准备和他们大干一场，让他们知道我这个重生者的厉害。大家快来看啊！大白天的这里有人在拐卖妇女。随着我的重生绝技，周围的人越聚越多，就连路上的一只大黄也过来帮忙。汪汪汪！放开那少妇！眼看没办法将人带走，两个混混撒丫子就跑了。我急忙走过去将女人扶了起来。大姐没事了，你别怕，他们两个人已经跑了。啊，谢谢你，今天要不是你，我还不知道会怎么样。等到大姐情绪稳定后，我又安抚了一会。随后我带着大黄来到了机械厂，想开拓一下蘑菇的销售渠道。然而刚到门口就被看门的大爷给拦住了。小伙子，工厂种地，闲人免进。大爷，来一根。大爷接过烟，看到是大前门，脸色好了很多。娃子，有事？大爷，我在山里采的蘑菇，看咱们食堂要不？娃子，这是有点难办了。大爷，我的蘑菇质量绝对好，要不您打开先看看再说。哟，还真不错。大爷，您这咳嗽声不太对劲，有空还是去医院看看。正说着，一个领导模样的人走了过来。大爷看到后便对男人说道：周厂长，这孩子自己采的蘑菇，我看着不错，你让食堂收了。小伙子，年纪轻轻的，走后门可不好啊！这可不算走后门，我想进去找领导，大爷还不让进呢。你看我这蘑菇，质量绝对棒，前几天还在国营饭店卖过。确实不错，多钱1斤？5毛，因为我的蘑菇好，所以价钱稍微高一点。就这一次，下不为例。一个有鞭腿。说啥呢？小兄弟这么好的蘑菇为啥不要？照我说，以后让小兄弟天天送啊！你可是我爹，你俩称兄道弟问过我了吗？大爷，您可别，您这年纪不是折我寿吗？周厂长，今天的先收着，我不会让你为难的，明天我再去别处看看。说完，陈小明便准备带着捡来的大黄去医院看看药材怎么收。可回过头的他却看到薛强的哥哥薛刚从厂里走了出来。真无语，怎么薛刚在这厂子里？这货肯定会给我使绊子，看来机械厂这条路不好走了。不一会，陈小明便来到了药房，拿药请出示处方。不好意思同志，我不拿药，我卖药。不要，去，赶紧出去。汪汪汪，你小子挺狂啊！大黄安静，同志，要不您先看看，我这是山上采的纯野生的。我们是正规医院，收的药材都是经过炮制的，你这点药不值得我们麻烦，拿回去。那医生能把你们主任叫来吗？我想跟他谈谈。你这人烦不烦啊？我们主任受伤了，没空。然而此时一个女人突然走了过来，
年轻医生瞬间变了脸。云主任您来了，我这正说着您呢。可当陈小明回头看时，却吃了一惊。是你，小兄弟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我在山上挖了点药，寻思着换点钱，结果药房不要。什么药？能让我看看吗？您看，我采的野生灵芝。果然是野生的。你等下，我跟小张说一下。大姐，您这是？我是这药房的主任。这也太巧了，随便就个人，居然是主任。云主任，您的伤不碍事吧？不碍事，今天多亏了小兄弟，要不然还不知道什么后果。失礼失礼，原来是救命恩人到了。切，这人类变脸可真快。小张，这是正宗的野生灵芝，非常珍贵的药材，收了吧。那云主任，我没见过这个收多少钱？野生灵芝号称植物黄金，非常难得，就按每颗5分钱吧。我的妈呀，这少说的有1000克，那岂不是50多块，抵得上我2个月的工资了。随后年轻医生就拿着灵芝去称重，不一会就拿着钱走了出来，那态度好得不得了。兄弟，实重1125克，给你56块2毛5。接过钱，陈小明转头又问道：大姐，这野生灵芝暂时没有了，不过我在山上见到有不少珍贵药材，医院还要吗？要，不过价钱会比野生灵芝低很多。那就先谢谢您了，我就先走了，希望您的身体早日康复。说完，陈小明便出门准备离开，可没想到却碰到张志国带着四姐和国强来找他。说，知道错了没？姐，我知道错了。错在哪了？我被公安同志放出来后，应该先回家报平安。你知不知道，我去公安局找你，人家说你被拉走了，我还以为你已经被拉去吃枪子儿了。你说要是你不在了，我跟你大姐可怎么活啊？大妹子别伤心了，小兄弟这不是没事吧？你放心，他被诬陷偷猪这件事，我作为副队长一定会给你们一个交代的。四姐，你就原谅我吧，我这不是想着赶紧把采来的灵芝卖了，所以才先来的这药房。而就在将陈小明放下来后，药房的云主任走了出来。志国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我带小兄弟的姐姐来找他。怎么你也认识小兄弟？之前多亏了小兄弟的提醒，我才破了国营饭店的贪污大案的。这小兄弟也帮过我，今天我在街上差点被坏人抓走，多亏小兄弟我才捡回这条命。既然大家都认识，那择日不如撞日，今天我请客，咱们一起去国营饭店去吃饭。转眼间，一群人便来到了国营饭店。见来人是陈小明，国营饭店的苏主任赶忙上前说道：弟弟这几天也不来送蘑菇了，是不是把姐姐给忘了？怎么会呢，姐？我这不是带着姐夫来吃饭了吗？那志国，你先带人进去，我给你们准备饭菜。不一会，一桌饭菜就准备好了。弟弟喝酒吗？那必须得来瓶毛子。我看是你想喝吧？这不是平时上班不能喝吗？今天趁小明老弟在，我跟着沾点光。众人正说着，此时云锦的爱人周正也赶了过来，他是专门来感谢救命恩人的。可是刚一见面，却吃了一惊。怎么是你？真没想到你居然是云锦姐的爱人。怎么你们也认识？我去机械厂卖蘑菇，说过几句话。对了，那看门的大爷是我父亲周厂长，以后真不能让大爷再抽华子了。我正要说这事呢，我带他去医院检查了，说是肺结核。说起来还得感谢你啊，要不是你提醒，再拖下去就麻烦了。你救了我爱人，又间接救了我父亲，就是我们全家的救命恩人啊！我敬你一杯。这都是应该的，遇见了总不能不管。你那蘑菇质量那么好，记得下次还往我们厂里送。别啊，还卖给我呀，我这国营饭店也要呢。弟弟不会是生姐的气了吧？我怎么可能生姐姐的气？其实我是准备扩大销量，同时采药材。听到这话，一屋子人都震惊了。那你能忙得过来吗？我已经想好了，采蘑菇这块让我四姐管，我负责采药。随后，陈小明又将未来打算详细的说了一遍，众人都纷纷表示赞赏。小明兄弟真不是一般人，有前途。这是我给你申请的奖励，50块钱和50斤凉菜票，还有这是自行车、收音机和缝纫机票，是我和你姐给你的。我弟弟现在有这么厉害吗？怎么认识的都是些大领导，一言不合就拿这么多钱和票，这也太吓人了。姐夫，你这是干啥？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要。你就别推辞了，这票是单位发的，我们放着没用，就浪费了。至于那些钱是你帮你姐夫破案公家奖励的，不要白不要，就是不要白不要。苏主任，你们这样子显得我们两口子很没诚意啊。老周，记得咱家还有一张手表票，索性给了弟弟。可不是嘛，你不说我都忘了，我记得咱家也有一张自行车票。陈小明，你明天去医院，我让你姐把票带去。那就谢谢两位哥哥和姐姐们了，多少钱我给你们。可别提钱，既然叫我姐，就不能把姐当外人。那行，这
这份情我记下了，以后我一定会找机会弥补给你们的。这次我陈小明能赚钱，全靠各位哥哥姐姐们帮衬着，先干为敬。干杯！吃完饭后，众人散去。陈小明决定带着四姐和祝国强去供销社买自行车。见来人是乡下人，销售员爱答不理。凤凰永久全包列28-172，飞鸽170，国防金鹿154，你要哪种？没票可买不了，知道吗？我还没等陈小明开口，旁边一个声音突然传来：“女同志，你就别搞笑了，他一个山里人哪来的票？”来人正是薛刚，村长家的大儿子，就是他的弟弟薛强诬陷陈小明偷了村里的猪。你认识他们？一个村的，不太熟，不过我觉得他们就是来看看，不会买。说话的女孩叫林娜，是薛刚的追求对象。薛刚今天来就是想讨好林娜，给林娜买一辆自行车。而林娜见陈小明几人穿着朴素，便嫌弃地说道：“那咱们看咱们的，不用搭理他们。”我想再看看缝纫机，就知道你光看不买，就是过过眼瘾。你怎么知道我不买？就算你想买也得有票啊，没票可买不到。你看不起谁呢？小明把票给他看看。他又不是售货员，给他看做什么？哟呵！陈小明，你别忘了，你还要去食堂卖蘑菇，最好别得罪我。我卖不卖蘑菇还真不是你说了算。怎么？难道你和周厂长是亲戚？还没等陈小明回答，林娜不满地说道：“薛刚，你和他们说那么多干什么？还买不买了？”买，这就买。我觉得这个凤凰26斜杠不错，就买它。行，钱你先帮我垫上，算我借你的，发工资慢慢还你。不用还，我愿意给你买。好家伙，这人可真能填。女同志，我们要这辆凤凰。同志，这台蝴蝶缝纫机和这辆凤凰我都要了。你确定自行车加缝纫机300多，还得要票，你能买得起？这还能说着玩吗？同志，你给算算总共多少钱？看到陈小明手里拿着一大把的大团结，售货员立马热情了起来。凤凰26斜杠165，加缝纫机154，总共是319块。给你。等等，票呢？没票可不能给你。票在这呢，你看看。哦，还真有，能搞到1张票都不容易。这人竟然真的有2张票。看不出来，居然是个人物，我这就给你开个买凭证。慢着，那辆凤凰是我们先看上的，不能卖给他。同志，人家刚才确实先问过了，这是最后一辆，要不你们看看别的。不行，我们就要这辆，今天必须卖给我，不然我找你们主任投诉。你别想跟我抢，这是我给刘小丽买的，谁来都不好使。只是一瞬间，两人就刚上了。同志，请问你是要和你说的刘小丽结婚用的吗？如果是的话，我还是建议买永久。正所谓男凤凰，女永久。听到这话，俩人也不刚了，同时问道：“这话怎么讲？”男的自己骑就买凤凰，意思是凤凰男，优质男；反之就买永久，寓意天长地久，永不变心，最适合结婚之前送女孩子。那行，我就要永久，还是这个型号26斜杠。不行，我们不要凤凰了，我们要永久。我记得前世薛刚娶了媳妇的，好像还是个知青。薛刚，如果我记得不错，你在乡下还有。听到这话，薛刚急忙打断陈小明：“行了，我知道了。”烦死了！琳娜，要不咱们叫凤凰？女孩子骑凤凰特漂亮，很适合你的气质。都行，我无所谓。就这样，双方各自结了账，薛刚就灰溜溜的和林娜一起走了。陈小明则是带着东西和四姐还有祝国强往家里的方向走去，而另一边，一群吃瓜群众则是在村口开始乱嚼舌根。我跟你们讲，陈小明这次可是犯了大错误，已经被抓了。他二婶，照你这么说，那陈小明岂不是要吃枪子儿了？那是他活该。听到吃枪子儿，一旁的刘小丽急得哭了起来。可就在这时，一个身影骑着一辆崭新的永久出现在村口。同生过的人都知道，80年代的村里人最爱嚼舌根，而男人只是早上被公安带走，结果下午就被人说已经嘎了。你就别再等陈小明了，他肯定已经被公安给突了。然而就在妇女刚说完这句话，让他们震惊的一幕却出现了。只见男人不仅活着回来了，还带着一堆大件。陈小明，你怎么还活着？跟你有关系吗？小明哥，你没事太好了。别哭了，快来看看我给你准备了什么。只见一辆崭新的自行车和缝纫机出现在了众人面前。四凤，这自行车和缝纫机哪来的？还能是哪里来的？肯定是陈小明偷的。二婶，你什么意思？你要是再乱嚼舌根，你信不信我让大黄咬你？这是我们小明自己凭实力赚的。那这得不少钱吧？不多，也就330，再加2张票。我弟说了，这都小意思。听到这里，所有人都惊呆了。我的天，陈小明挣老大钱了，一下把自行车和缝纫机都买了，这是要起飞呀！随后回到家的陈小明拉起刘小丽的手说道：“刘小丽，给你买的自行车，你看喜欢不？我听城里人说，男凤凰，女永久，代表着咱们长长久久。
做一辈子夫妻呢。哼，谁说要跟你做夫妻了？不做夫妻就做两口子，孩子他妈也行。小明哥，你越来越坏了，当着这么多人，多不好意思啊！我不理你了。小明，你后边准备怎么安排？以后采蘑菇卖蘑菇就由你跟国强哥负责，我主要负责采药材。随后陈小明又详细讲解了下以后的打算。第二天，陈小明在卖完药材后，便来到了周厂长介绍的酒厂来谈合作。你就是陈小明吗？我是乔国柱，和老周是同学。听说你准备长期卖蘑菇。是的，乔厂长。不过目前暂时以卖蘑菇为主，以后可能还有其他的。现在的状况不明啊，你就不怕？当然怕，但我更怕穷。说得好，说得好啊！我已经跟食堂的管理员交代了，以后你每天来送蘑菇就行。然而就在此时，陈小明忽然想起了前世的新闻。乔国柱，这不是当时厂里出现大事故的厂长名字吗？不好，就是在今天。乔厂长，您厂子里是不是刚安全检查检修过？你怎么知道？乔厂长，我觉得你们的安全检查还不彻底，你再想想还有哪方面没有完善。小陈啊，老周两口子很看重你，我跟老周关系也不错，你能提醒我，我很感激。但是你过分谨慎了。不行，今天不能走，要不然要出大事。那个乔厂长，我还没有见过酒厂怎么生产，能参观一下吗？你想看就看吧，不过只能在外面看看，不能进去，进去还要换衣服，比较麻烦。于是陈小明跟随乔国柱来到了酒池，此时有两个人正在酒池内清理。陈小明感觉不对，正准备开口，忽然听到一声惊呼：朱彩霞晕倒了，老马也晕倒了。怎么回事？怎么这么不小心？快下去，2个人把他们抬上来。随后2个工人便下去酒池救人，可是下去的2人不但没把人救上来，反而自己也晕倒了。完了完了，这是要出人命了，而且还不是一个，几条人命，足够我进去了。此刻的乔国柱满头冒汗，脸色惨白。正当乔国柱发愣之际，陈小明的声音突然响起：你们糊涂啊，下去救人怎么不做好防护措施？正常情况下应该是先把酒池注满水，让里面的有毒气体充分稀释，再下去清洗。你们这明显忽视了这道程序，快拿电风扇往里面吹风，同时把防护面具戴上。听到这话，乔国柱冷静了下来，他知道应该怎么做，只是一时慌了神，乱了方寸。对，赶快去拿电风扇和防护面具。不一会，几个人便被救了出来，然而其中一个女人却昏迷严重。怎么样？还有救吗？去叫厂医，让他快过来救人。等不了了，需要做人工呼吸和心肺复苏，能不能救回来就看这几分钟了。说完，陈小明就开始进行抢救。此时众人全都屏住呼吸，特别是乔国柱心脏都已经跳到了嗓子眼，可千万不能出事啊！终于，在陈小明连续按压30次后，女人轻哼一声醒了过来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快把他们扶下去休息。随后，乔国柱将陈小明拉倒一旁，感谢道：陈小明兄弟，今天要不是你我就完蛋了，救命之恩莫齿难忘，以后你就是我兄弟。严重了，乔厂长，遇见了总不能不管，我建议还是将他们全都送去医院再检查一下。听你的，那今天就不留你了，改天我设宴感谢你。离开酒厂后，陈小明朝着温泉镇走去。这一世有钱了，不能再让妹妹五凤寄宿在小姨家了，指不定在别人家会受到什么委屈。来到温泉驿中的时候，已经是黄昏了。陈小明看到一个瘦小的身影走了出来，正准备走过去，突然看到一个小男孩在五凤旁边指指点点。五凤都怪你，为啥不早点帮我写完作业，害得我晚出来几分钟。王富贵，我已经尽快了，但是作业太多了，我写的手疼。总之就是你没用，废物。说着，王富贵便在五凤腿上踩了好多血印。五凤也不敢躲，一下一下的受着，可却也不哭。大黄头上听到命令，大黄一头撞死，直接将王富贵撞了个底朝天。你敢欺负我，我要回家告诉我妈。告诉你爹也不行，就算你是我小姨的儿子，我也不惯着你。赶快给我妹妹道歉。我又没做错，凭什么给她道歉？你扯破她的衣服，不应该道歉。是她的衣服太破了，怪我了。听到这里，五凤的眼泪终于忍不住哭了起来。毕竟她本来就没啥衣服，破了就没法上学了。不哭，没事了，哥这就接你回家。以后谁再欺负你，我让他好看。说完，陈小明便拉起五凤的手，可陈小明却呆住了。这怎么可能是我妹妹的手？她才14、15岁啊！只见五凤的手粗糙的像树皮，上面布满了老茧，还有一道道裂开的口子。如果是冬天还情有可原，但现在是8月，刚刚入秋，显然是去年的冻伤一直没好。她还是个孩子，一个还在读书的女孩子。我妹妹到底在小姨家究竟经历了什么？走，我们现在就去拿了你的东西回家，别人家咱们1天都不待了。女孩为了能够上学，3天饿9顿也要寄宿在二姨家。可好不容易捡到一个馒头，谁知刚吃一半就被二姨夫给发现了。谁让你偷吃馒头的？我会把全家衣服都洗了，要不然今天晚上别想睡觉。然而让人没有想到的是，女孩听完不仅不委屈，甚至还很开心，只因她知道这一切在第2天就会发生改变。五凤，衣服洗了吗？姨夫，我先做饭，吃完饭再洗衣服。完了你，还敢叫你哥来欺负我儿子，吃我家的住我家的，
是梁静茹给你的勇气吗？姨父，你这话不对吧？五凤是借宿在你们家，但她不是白住的，每天都有干活，而且我们家隔三差五给你们送菜，我没说错吧？哟呵，陈小明，你什么长犯，跑到我家来欺负你老表，长本事了？就是，长本事了。姨父，我来接五凤回家，恰好在学校门口看见老表对五凤动手动脚，还撕烂了他的衣服，这才教育了他一下。一件破衣服而已，我都糟了，那能怪我儿子吗？倒是你，都这么大了，跟小孩子一般见识，你好意思吗？果然，每一个熊孩子背后都有一个熊家长。好了，姨父，这些天五凤在这打扰了，不过他每天起早贪黑给你们家干活，甚至你的裤衩子都让他洗，所以我们两清了，谁也不欠谁。你这混账东西，知不知道尊老爱幼？有你这样跟长辈说话的吗？你还知道自己是长辈啊？我还以为你给忘了呢。五凤承蒙姨父一家精心照顾，我这就带他回家，以后不来了，我们家高攀不起。眼见说不过陈小明，王德发气得直跺脚。李红佑，你个废物，搁那干啥呢？快出来！咋了？我正织布呢。看看你们家都是什么人，一点礼貌都没有。小明，你咋来了？小姨，没啥事，我接五凤回家，这糖你拿着。糖可不便宜，你从哪弄的钱？快拿回去留着自己吃。拿来的礼物哪有拿回去的道理？富贵，去冲2碗尝尝。哎呀，老贺，好嘞爹。说完，王富贵从李红佑手里抓了白糖，就跑去屋里冲糖茶去了。小明，那个小姨你不用说，我都明白，没事我们就走了。那个小姨，做人别太委屈自己。说完，陈小明便带着妹妹五凤离开了二姨家。可刚回到村里的陈小明却被村民给堵了。陈小明，正米了你可不能吃独食，有门路正米得让大伙都跟着，大家说是不是？对呀，都是乡里乡亲的，不能你自己挣，大家都跟看着。大家看看，陈小明家又是自行车，又是缝纫机，还天天吃肉，肯定是发财了。这指不定又是薛强联合二婶想要整我，但这是没法拒绝，不然就把整个村子都得罪了。我得想个办法。我知道大家想挣米，我也想，不过暂时不行。怎么不行？怕大伙抢了你的财路？当然不是，主要是生产队有任务，大家想跟着我挣可以，让生产队批条子，只要不影响生产，我没话说。这话一出，大部分人都蔫了，毕竟生产队怎么可能给他们批条子？各位叔伯大婶，咱们街坊邻居，我就实话实说了。你说，我们都听着。我近段确实采蘑菇挣了点米，可是如果大家都跟着我采蘑菇，采出来我卖给谁啊？毕竟蘑菇又不是必需品，一个小县城吃不了那么多呀。说的好像有道理。再说采蘑菇大家都会，想挣米可以自己找门路，譬如自己卖给合作社，或者去黑市卖，多少担点风险就行。经陈小明这么一说，好多人便都打了退堂鼓。偷偷摸摸弄点零花还行，真当成事干，万一被抓就麻烦了。我就说嘛，咱庄稼人老老实实种地就行了，别想那么多。听到这话，陈小明知道气氛已经达到了，他就是要让他们知难而退，但又不能全退，保不准有人举报他就麻烦了。另外大家也都知道，我马上要娶媳妇，得盖房子，你们看这样行不行？等房子盖成了，媳妇娶回家，我立马就扩招人手，不过只要各个邻居家里的孩子。宋书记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陈小明说的可行，这样既不影响生产，还能挣点零花钱，不失为一个好办法。众人听到宋书记都表示赞同，也都不再说什么。叔叔婶子们，其实想挣米不一定要采蘑菇，刚才已经说过了，我结婚前必须盖房子，如果谁家有合适的树，可以出了。那小明怎么个出法？能当船子的1根3毛，顶条1根3块，小梁1根5块，立柱2块，大梁10块。对了，大梁我要榆木的，家里没有去山上砍也行，你们出了树就先放家里，到时候我和木匠大叔一起去检查，一手交钱一手交货。哦，这活能干，一天轻轻松松挣几块钱，我干了。我也干了。那我呢？你一天得多少钱？当叔，盖房子全靠你了，自然不会亏待你。这样，从明天起，我一天给你开3块钱，外加1包烟，您看行吗？行，你小子不小气。我陈小明从来不小气。另外抽空再给我做2个板箱，一个立柜结婚用，一个板箱5块钱，立柜10块。成，你就瞧好吧。最后大家伙心满意足，纷纷告辞。陈小明半梦半醒之间，却发现天亮了。不好，失火了。